年轻了，四十万年轻了。哎呀妈，真的假的？我四十了，还行吧，太行了，太行了，都有酒了。来，我那你先那个谁？王菲，这也太牵强了，这嗓子都听出来像王菲。那你像浪苗子，浪苗子。然后像王菲，结果唱了个啥来着？我已经吹开了花香，给我一次机会。没了，没了，没了。不唱。因为你我恋是。刘总，看看你就是场面人，我敬你一个啊！我也不说什么场面话了，我干了，你随意。哎呀，小哥这酒量可以啊！还能喝吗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太吓人了，你陈总，救救我！刘哥，我也不欺负你啊，一杯一百吧。我们这不知道说点啥了，我都感觉。全喝前两杯，就二两多，太 easy 了，太 easy 了。先喝大杯，别整个小杯给我整。